情动十分给你台前喝彩，幕后精彩。大家好，我是梦梦，我现在所在的地方呢是吉林卫视好久不见这一轮的录制现场。那到底现场会有哪些精彩的内容，大家跟随我们的镜头一起来看一看吧。好，接下来要录制的是什么选题？来到现场的呢是一对母子，主要是妈妈想要对儿子说一声对不起，因为在很多年前呢，她说最对不起的就是这个小儿子，因为她的丈夫因为一些原因哈，经济状况出现了问题，然后欠了很多钱，那个时候呢，她就觉得这个家里没有办法再过下去了，所以她就带着大儿子离开了，但是把小儿子留在了家里。但是其实小儿子那个时候在家里的生存状况应该是很困难的，一方面家里的经济条件不行，另一方面其实那个时候他们的爸爸精神状态已经出现了问题。然后后来呢是经过家里人张罗哈，因为爸爸无力抚养，听说把孩子给别人收养了，然后所以这么多年过去了，他很想找到这个小儿子跟他说一声对不起。好，我们也期待节目的录制，加油。当初重逢委托人是通过好久不见的热线电话报名参加了节目，结果导演过分的认真和负责，导致在沟通的过程中还出现了一些小插曲。首先呢，这个哥哥当时在接受我们热线选题的时候，除了他拨打了我们热线以外，都是我们编导在跟他单线联系，比如说加微信啊，或者是我们个人的电话在跟他进行沟通。其实哥哥当时也对我产生了怀疑，他说那我到底是不是工作人员，这个是没有认定的，所以他几次给我们热线电话打电话，说到底有没有我这个编导啊，然后在一系列的认定。因为他一直在好奇说，因为他之前也多次寻找过弟弟，他也耗费了很多精力啊，物力啊，财力啊，对对对，所以他觉得说我们这样热心的帮助他，他对无论是对这件事也好，还是对我们都产生怀疑。在我们多次沟通，包括几次跟他认证弟弟信息，包括我们真的是实地去帮助他寻找的时候，他对我们整个节目组也好啊，对我们编导也好啊，真是有了一个很大的转变。经过多番沟通以后，导演组的认真和负责打消了委托人心中的疑虑，最终重逢委托人母子从湖北黄冈来到了吉林长春。在化妆间我们也见到了这对母子，为了这次的重逢，他们还特别准备了新衣服。委托人告诉我们，在寻找弟弟的路上，他们走了很多弯路，也曾求助过很多平台，但最后都杳无音讯。这也是他最初质疑导演身份的原因。我想问一下，就是通过什么渠道了解到《好久不见》这个节目？是我们不是经常看这个节目嘛，然后那个节目上面有那个热线，所以我就打热线过来的。哦，打热线。嗯。当时就是打热线电话的时候，还记得。比如说接热线的人跟你怎么沟通的吗？他就是说，他先收到我们这个信息，收到这个信息以后，他说，稍后一段时间有人联系你，然后就这王导就联系到我。王导，我听说你还质疑王导来着，就怀疑不是骗子。不是，当初我们去就是说寻找弟弟的时候啊，不只是寻找你们这边，然后我们也到过西安，到过北京，但是人家都感觉到我是骗子，就说来说去都让我都感觉到质疑自己的那种感觉一样。所以我说实在的，可能还是出门比较少，没想到啊，你们长春有这么好的单位，帮老百姓办实事。没想到就是帮你忙还这么热情。对。那这次我刚才听你说是要找弟弟，对吗？对对对。就是同父同母的亲弟弟，对对，同胞弟弟。哎，对，就是小的时候啊，我们家里面出了很大的变故以后啊，就是导致家庭啊破裂。那这次想寻找他，是什么原因呢？是因为第一个啊。像我妈现在年龄也大了，就说实在的啊，每个人不可能不想自己的孩子，也就是说当年可能也是吃无奈，是吧？所以也就是在后来啊，就是说我慢慢长大了，就是说也建立了自己的家庭，现在也实现了自己的那个经济独立，也就是说也想在我这个年龄大啊，希望和弟弟有联系，就是说是这样的。那如果今天能见到弟弟的话？
有没有一些想对弟弟说的话？那肯定有，因为说实在的，像我们这种家庭走出来的孩子啊，也就是说表面上看起来很平淡，其实内心啊是非常思念。因为为什么呢？因为我们从很艰苦的日子走过来的，就是说也想在自己的那种亲情的范围里之内，想更加的让自双方啊，就是说能理解这个家庭，能就是说在我们这个年龄啊，能大家能融合，就是说也就是这样的。在录制现场，我们看到重逢使者燕林一直在研究出场方式，这难道是什么特殊环节吗？录制的地点不一样嘛，然后以往我是从演播室里那个缓缓升起的大门后面走出来，如果我要出场的话，但是今天呢是需要我自己从这扇门推过去走出去，然后呢有一扇门，手动开门，对，手动开门，有一扇门它那个地下卡扣好像还不是很好使，然后我就试了半天，发现力气大不行，轻轻的给它定在那儿，然后就好了。嗯，研究了半天，正好跟节目这种比较温情的这个氛围，手缓缓推开，然后定住这个门合适。对对对对，就像在很多的关系当中，我们不要太用力，轻一点，温柔一点，反而会达到更好的效果。那一会儿这场节目是需要你出场进行一个什么样的一个环节？带来一个结果吧，肯定是以往我出现都会带来一个结果，但是这个结果未必是坏的结果，也未必是好的结果，具体是怎么样的话，一会儿就等我出场再说吧。一切准备就绪后，录制即将开始。现场准备啊，准备开始。3、2、1，开始。好久不见，你还好吗？这里是吉林卫视公益情感节目《好久不见》，我是陆瑶。首先欢迎重逢见证团的成员，欢迎情感专家黄小梅，欢迎资深律师袁黎，欢迎两位老师。阿姨，其实站在您的那个角度想的话，您那个时候确实是很困难的。就是说您当时这当年的日子是不是过得非常难？毕竟呢。特别是听说带着大儿子在外面哈，也是在流浪的，也是在讨饭的。都是饿了好多饭。哦，经常饿饭，经常没饭吃。没有办法。没有办法。其实我能够理解妈妈要寻找儿子，用我的话讲呢，这是一份迟到的爱。但无论怎么迟到，爱来了。迟到的爱也是爱，表达了妈妈这么多年对儿子的一份惦记，一份想念。我也真的希望通过我心理学一个心理咨询师的能力，帮助他们去化解母子之间的这一份纠葛，能够让他们重归于好。我相信血浓于水，无论怎么样，妈妈真的是爱儿子。拍摄完演播室部分，好久不见导演组开始了寻人之路。根据委托人之前的寻找结果来看，这次的寻人难度非常大。这个寻人其实难度很大的，因为他并不确定弟弟到底在哪个城市，只是给我们提供了当年弟弟随口的一句话，也就是弟弟的爱人、弟媳家庭的大概的一个是哪里的人，所以我们就按照这仅有的一条线索进行排查，是这样。是到了哪个城市？到了西安。西安。嗯。那在西安的过程顺利吗？不是特别顺利，因为有同样的名字，同样的生日年龄，我们要逐一的排查，到底哪一个才是我们
真正要找到的人，而且在找到这个人的时候，他们到底是不是夫妻关系，他们的夫妻关系还是否继续存在着，我们这个都是要核实的。为了让家人能够尽快重逢，好久不见寻人团队想尽了办法。寻找之前呢，也和我们的整个的冲锋校分队啊团队，我们一起开会研究了一下，然后觉得可能的一个寻找方向，然后我们也派出了成员去那儿去寻找，我觉得这个是其中的难点之一。另外一个就是他们有太多年没有生活在一起，彼此不知道彼此的状态是怎么样的呀，对彼此的思念，每个人的想法也都不同，就是我们在出发之前也想了，如果要是找到的话，会是一种什么样的状态，一切都还是未知数，所以可能我们后面面临的难度会比较大。那我们就先整理一下线索呗。现在就是张大哥的弟弟呢，很小的时候就被人收养了。但是现在具体的情况，他改没改名字啊，他的户口落的身份证的这个生日是什么时候，我们也不知道。所以我们现在手上有的线索就是张大哥的弟弟的原来的名字和生日，现在的情况还是不知道。改没改名字咱们也不太确定，就是现在能确定的是他张大哥的弟弟娶了一位西安的女孩，但是呢现在咱们在西安生活，咱们也是不知道的。这也不像啊。登记处应该不是在这边。委托我们找他的儿子。这个一般情况下是情况比较特殊，完了以后您主要是要咨询什么，还是需要我们这边协助什么？我需要咱们这边协助我们来查一下这个人具体在咱们西安的比如他那个现居住地。现居住地？对，现在的就是西安的居住地。您这个情况就那啥了，比较麻烦。这个第一个是我们还要确认你们的身份，你们那个是可以啊，可以确认呢。我就跟您说嘛，这第一个就是我们还要第一要确认咱们的这个身份，不可能通过一个电话就简简单单。是，我在你们门口呢。你在我们门口。对对对，我现在就在莲湖分局的门口。几个人都有是西安的吗？就陕或者陕西省的？对，湘阴市。只有湘阴市啊。但是那个前面那个张志远应该跟他应该跟那个。世上最难以割舍的情感，却总是因为一些原因让人产生距离。时隔多年，好久不见能否帮助这对母子圆梦？完整故事尽在今晚播出的《好久不见》。他们是一对命运多舛的母子，要饭要了三年，十年也没有见过他。一场变故，亲人被迫分开。翘首以盼，破碎的亲情能否重圆？没有，你不是算了呗，做个药。今晚9:05，吉林卫视《好久不见》，不见不散。